这是某代医生，伊依着某代医生来进了这个大学。虽然讲伊离医生家族真难，会当家己的厝来对伊的爸母真好，可是伊依着某代医生来进这个大学，来医着目睭。咱独到慧能大师为着伊着怎样面啊安大伊的老好，直到我到弘忍大师呀，成为一代祖师，医着目睭。咱黄觉禅师，伊为了要修得海老二，上心来青年，到尾啊，管科来施行。所以讲，伊才讲啊，我气氛入无为，真实报恩者。我暂时放弃爸母的恩，但是乃当我开光我德，安尼才是真正报恩的人。所以今日咱们。咱不但爱行小孝，爱行忠孝，甚至更加爱行大孝。那么咱一方面咱爱行大孝，就讲度化父母，可以自信得到解脱，这个孝心。所以孔子能够讲这个孝，先顺人，先悦人之心，先顺人之事啊。这是孔子为了阿耨多罗功。文龙就讲圣人，因两个人会当继承古文龙伊的志向，甚至阁会当来发扬文龙的德行。那么咱今日，咱要继什么志？咱要做什么事？咱要继师尊师父伊的普渡三德的志，但是三德普渡之事还未完成，咱是毋是还阁继续去来发扬普渡三德之事呢？啊，这样子叫做好。那么上清红恶，那么如何对上清的恶恶来尽孝？就是来官本官来，就是来回向民恶，是讲完完整整来面对着爸母。所以天转以心理，做转以规矩，心情翻天地所无消患，这样看天地好做。上清完完整整来讲。固然，但是咱今日做囝，爱完完整整、完完全全来修父母、修上天。可能是心情一点点过小欠缺，啊，叫做天地好处。所以，这就是孝。咱老先生讲：上亲父母，下亲父母，以尽孝之德，重点在迄个亲亲切切。天。从中央顶上生生世世相求影响合他爱弟妹以尽体之道，虽然不穿道理，感觉够简单，但是简单的物件不一定做会到。所以咱老爹王生叫做体，中央顶上对爸、对兄哥、对大姊起来恭敬，生生世世来爱家己小弟小妹。按这个体，兄弟姊妹，咱一份之分，伊重视是修行。一份之分，伊是按父母所生，大家叫做兄弟姊妹，叫做兄弟。是父母共，是父母共同把咱抚养大汉，叫做重视是修行。那么既然是安尼，应该爱相亲相爱，和睦相处，啊呢，咱安慰着父母的心，按这个好。以及体叫做推孝，父母同孝，兄弟同体，只要兄弟孝体，就是叫推孝。咱为什么爱恭恭敬敬对兄弟呢？对咱的大姊呢？因为咱的兄弟、咱的大姊有给咱牵之恩，有给咱抱之恩，有给咱爱之恩。咱细汉的时阵，做小弟小妹人，咱细汉时阵是啥物人咧甲恁牵？咱真较无看到，较大落个时代呢，拢是生福济啊。做大姊的人，要做工作嘛爱小弟小妹，要写字嘛搁爱小弟小妹，甚至要去佚佗，小弟小妹牵的、带的出去，咱照顾。做咱细汉时阵，伊甲咱牵、甲咱抱、甲咱爱、甲咱教导，伊叫做恩啊。所以咱应该爱甲恭敬敬啊。那么既然有啥物讲咱
咱爱下爱电话，比如你是发烧的，比如你是发烧的，简单的道理啦。所以咱兄弟之间要亲像手足般的情深。你看咱的双手的，咱的双手含卡感情有好无？非常好。双手含双卡，从来唔爱烧面，唔爱烧卡。咱的卡若健康，咱的手就较高油啊。咱的卡若惊人，咱的手就较细细。咱的正手，咱的倒手来搬物件搬无法，咱的正手就来倒搬。咱的正手啦，若受伤，咱的倒手就来搬油啊。叫做手足情深啊。所以讲兄弟要如手足，唔过换些。手足的感情，佮比兄弟的感情佮较好。所以兄弟的感，用咱迄迄种的感情，乃向亲像手牵脚，迄种的合作，迄种的互相合作，迄种互相的信赖。讲起来，兄弟之间关系无迄个必要个。咱感觉看咱的卡手啊，咧小卡手咩，我记唔来。真正呢？咱的手若提无，咱的手若提袂到，咱卡就免下位。因永远是互相合作，因永远是相亲相爱。所以人生有只讲啊，君子有三路。富可贫，富可贫存，应该富可一道啊。用不亏天富，不足于人之道呀。一天下应该是教育是三路呀。第就是天文，天文路，第就是哪？用心落，第三就是哪？用心落啊！所以把三落，把三落的地落放在父母库存里边，父母吼，父母感觉得滴诶，兄弟之间非常的和好，非常的和睦。你跟他讲，听到没有？